位于丽景半山的皓景台，可以远望维港海景、青衣岛和九龙半岛景致，被誉为夹屋豪宅。皓景台于1999年落成，是香港房屋协会兴建的夹屋，屋苑由6栋29至31层高物业组成，合共1456个单位，一梯八伙，面积由593至820平方尺不等。虽然位处丽景半山，但是交通亦都好方便。皓景台一共有五条小巴专线，路线可以到达荃湾、葵芳、美孚等地区，而去就近的港铁丽景站，车程亦只需要几分钟。路线选择多，对住户出入是一大优点。虽然皓景台没有自设商场，而区内亦都没有大型购物商场，日常购物住户只要去到丽景港铁站旁边的贤丽苑就有小型商场，以及丽景村街市提供食肆、日常生活民生商铺等。若然想多些选择的话，可以搭一程车去到葵芳，葵芳新都会广场主打大型连锁店，而且有日式超市和多间各式食肆，而葵涌广场就有大量街坊小食店铺和精品店。住客假日消闲可以去到美孚新村旁边的荔枝角公园，公园占地广，鸟语花香，区内的中式庭园、岭南之风，凭住古典的建筑成为游客打卡拍照的地方。皓景台属于65小学校网，而中学就属于葵青区，当中不少学校都是家长心头好，例如有林户中学、中华传道会安处中学、萧明女子中学等，都是大家耳熟能详的名字。想知更多屋苑详情，马上联络以下分行啦。